红嘴鸥，下雨，头至颈上部咖啡褐色，羽缘为沾黑，眼后缘有一星月形白斑，科中央白色，颈下部上背肩尾上腹羽和尾白色，下背腰及翅上腹羽淡灰色，翅前缘后缘和初级飞羽白色，第一枚初级飞羽外侧黑色，至近端转白色，内侧灰白色而具灰色羽缘，先端转黑色。第二到四枚初级飞羽外侧白色，内侧灰白色，具黑色端斑，其余飞羽灰色，具白色先端。嘴暗红色，先端黑色，冬羽头白色，头顶后头沾灰，眼前缘及耳区具灰黑色斑，嘴和角先红色，嘴先端稍暗，身朱古力褐色的头罩延伸至顶后，翼前缘白色，翼尖的黑色并不长，翼尖无或为具白色点斑。冬鸟尾颈尖端处具黑色横带，翼后缘黑色，体羽杂褐色斑。与棕头鸥的区别在体型较小，翼前缘白色明显，翼尖黑色几乎无白色点斑。虹膜褐色，眼周有白色羽圈，下背肩腰及两翅的内侧腹羽和次级飞羽均为朱灰色，飞羽先端净白，上背外侧大腹羽和初级腹羽均为白色。